科学，科学 ，science。他在学校里学习了很多科学知识。科 used for plants， 这棵树又高又大。咳嗽，咳嗽 cough， 他感冒了，咳嗽得很厉害。可怜，可怜 ，pitiful， 这个小孩找不到家了，真可怜。可是，可是 ，but， 虽然我很想去，可是实在没时间。